鹦鹉不仅善于模仿人类讲话的声音，还十分的聪明，因此得到了很多铲屎官的青睐。家里来了一个新朋友，一只小奶猫。调皮的鹦鹉见状，赶紧跑上前准备会会这个新朋友，却不料小奶猫也是个暴脾气的，几招就把鹦鹉打翻在地。鹦鹉知道自己不是猫咪的对手，下一秒心生一计，赶紧倒地装死。看到鹦鹉这小模样真是太有趣了，虫主听到客厅有动静赶紧跑出来看，刚出来才看到原来是自家鹦鹉在那唱起歌来了。小家伙站在那有模有样的唱着，就连歌词都对上了。主人看到这一幕直呼鹦鹉是真鹦鹉，正不正经就不知道了。家里的鹦鹉犯了错，被主人训斥了一顿，不料鹦鹉不服气，直接跟主人顶嘴起来。鹦鹉站在那儿一脸的气愤，嘴里还在不停嘟囔着。看到鹦鹉在那不停叽叽喳喳的说着，这样子真是太搞笑了。